我们当下谈论很多哈，就是在很多网络上也见到这样的文章，比如说是这个工匠的精神啊，包括对物的珍惜啊，就是惜物啊这些问题。我在得到这张鸟笼的时候，我觉得他在给你讲一个故事，其实他根本不再是一个养鸟的一个东西。有笼子就真的必须要养鸟吗？其实这个问题很值得我们思考。因为我对竹子非常迷恋，对竹子也很喜欢，非常喜欢。所以说，鸟笼实际上只是我爱竹的一个表现，它最后用竹子，最后以鸟笼的形式呈现出来了。每一次和这种器物的一种交流啊，实际上它是让我维系在一个状态里面，而这种状态恰恰是我需要的，是我画画，就是我去进行中国画创作需要的。在画画上哈，乃至于其他的一些艺术门类上，包括书法上，包括写诗作赋，好像这些东西都应该是一气呵成的，好像中国的这种传统的东西都是很快的，其实不是。其实我觉得我现在更喜欢的是一种娓娓道来的东西，慢慢说啊，仔细说，不要慌不要急，娓娓道来。而且我觉得这四个字本身也很美。我们那个时候学画的那个时候也是想在求一些所谓的求新求变，一些没有道理的新，一些没有道理的变，没有由来的变。当然这个是一事无成。后来懂得了这个道理之后，也明确了自己的一个审美倾向之后，我们再去画画的时候，就发现有很多东西不是说今天做明天就能成。那么娓娓道来的这种状态是我们现在需要保持的，包括这些器物，每一件这些器物都是很精细的，他们在制作设计和中途的修改的过程中，其实是很复杂的，不可能一气呵成。那么他们实际上每一个器物都是娓娓道来的，所以说这种器物的这种形成和他们的这种状态，实际上让我在画画里面也是一样的，保留了这种就是娓娓道来的东西。我觉得人啊，就两件事。首先，第一个是吃饱，睡足，就是我们物质的东西；穿暖，就是我们物质的东西。除了这个以外，都是精神的，都是对精神的追求。这个玩儿肯定是对精神的追求，它必须是在一个你吃饱了饭之后去干的一件事情，玩得有意思，玩得又满足了自己，还不伤害别人。甚至还可以影响身边人，而有一群人去玩，而且是往健康的、积极的、向上的去玩，多好一件事呢！一个人啊，如果说一个不玩、没得嗜好，这种人还可以交吗？是不能交。